加拿大外長加爾諾發表涉港言論，中方批評是粗暴干涉中國內政，對此強烈不滿和堅決反對。加爾諾星期六發聲明，嚴重關注香港10名民主派人士遭到判刑，又說壓抑民眾和平表達政治訴求是侵犯他們基本權利和自由。中國駐加拿大使館發言人說，香港法院日前依法對一小撮反中亂港分子作出判決，加爾諾的所謂聲明蓄意干涉香港法治和司法獨立。中方強調，反中亂港分子從事違法犯罪活動，理應受到法律制裁。加方一再標榜堅持法治，卻公然為犯罪分子張目，再次暴露加方雙重標準和破壞香港穩定的險惡用心。中方敦促加方糾正錯誤，停止干預香港事務和中國內政，否則必遭有力回擊。